不是因为你的车不好，而是因为你还在用蓝牙听歌。懂的人都知道，蓝牙传输不仅延迟，而且音质会大打折扣。而 U 盘就不一样了，随时插，随时都能听到美丽的声音。现在给你听听这款 U 盘的音质。如果我忘了怎么爱你，那一定是我失忆昏迷。如果我有天突然离去，那一定是不想拖累你。如果你忘了回家的路，我愿做星星陪你看顾。